为庆祝国民服役50周年，民防部队国民服役展览馆今天开幕。展览馆位于惹兰巴哈的国民服役训练学院，馆内展出了昔日民防部队服役人员的制服、勋章等旧物件，带领公众走入时光廊道，了解民防部队国民服役多年来的转变，也叙述了国民服役人员多年来的贡献。国家发展部兼内政部高级政务部长李志升出席了开幕仪式。